谢。第一个是，我觉得洛桑医生像在世的菩萨，非常感谢我们有这个福气，很有机缘听到您的，就是不管您分享在 YouTube 或是各个，我们真的，我真的身体力行。然后我那个小女儿小时候非常乖，从大学以后就非常叛逆，然后就在最近这一个礼拜。他每天跟我大姑姐，然后跟我还上个礼拜我还帮我洗脚，然后跟我说：“妈妈，你改变很多，你以前讲的感恩都没有现在这么真诚。”所以我想说，今天是风烛的课程最后一堂，一定要来当面谢谢洛桑医生，谢谢谢谢。这么的用心去体会今天所谓的慈悲，我真的很感谢我们这么有福报能够听到您的讲座，谢谢。谢谢。只要有人改变，我就开心，好像赚到几千万的感觉。这就是人与人之间的那种频率啊，对啊，我也希望能讲到真的，就是我常常讲，就是说。我们在讲，就是任何法门在自己身上有没有用，要问的是这件事情，就是意思是说我讲的对我有没有用，所以我会一直不断的一直在想，我也没在看书，我一直不断的在想这件事情。所以如果用到我身上，因为你我都是一样的概念 ，IQ 差不多 ，EQ 差不多，我也没不是什么圣人或是什么，都是一样的，都是我也要吃，我也要吃饭，我也要放屁，我也要去大便，都跟你们一模一样，也会疼痛，也会感冒，没有多神奇的事情，心里也是会很多烦恼，贪嗔痴生气都会有。但就是这个同样的概念，就是对我有用，一定会大家有用，是这个意思啊。只是说我们有时候真的是迷茫在方法找不到，我以前也是啊，就是一直冲，一直冲，一直冲啊。很多事情就是以为是这样子过来的，所以意思是说，我们唯一真的自己改变了，别人一定会感受到。所以意思是，佛菩萨到一定境界的时候，他坐在这里，当我们感受到那种能量，懂吗？那也不是真正他，是他的一个表象而已。所以能量是穿越时空的，是因为他的伟大、他的慈悲、他的改变，才会我们。感觉到 feeling， 万事万物都一样的概念，所以恭喜你啊！对对对对对。医师，我在这里有几点问题，就叫你医师。刚刚你这堂课，我从头到尾认真的听，那你一直在强调的是，你一直在 emphasize 就是慈悲心理菩提心。依据菩提道心广论的解释，什么叫慈悲？慈是与乐，悲是拔苦。那什么叫菩提心？菩提心的主轴叫代人着想，叫做普缘一切众生法界一切有情的意思。再讲白一点，说求取觉悟成佛的心叫菩提心。那这个可能都清楚，有一些学佛广论的也到现在还很不清楚的。是广论是这样讲的：菩提心、菩提期待，就是你说的没有错。最高境界是真的是就是担起责任心的，但就是说要有次第。所以一般你我都练不到那个境界啊，有情众生，然后就是所有的众生都一样，都是爸爸妈妈一样，所以就是希望别人怎样怎样，就是很表浅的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但不会改变我们的内心啊，内心改变不了我们有多大的学问。你知道菩提心啊、空性啊、心境啊，就算你每天把那个菩提道次第广律全部了解，因为西藏就是有很多这种格系非常厉害的，但就是没有实修的时候都是一样的空话。所以意思说我一直在讲，不断的讲一个事情，就是我们的思维要改变。思维改变是因为旧的 data 的意思说，我们的行为也好，我们的思维也好，我们的讲话的方式也好，看的方法也好，听的方法也好，太多坏的 data习性。其实我们人体就是一个 input 跟 output 而已，所以我们就修行就是持戒，那些菩提道次第广律就是一滴一道地什么什么讲的都是持戒也好，皈依也好，上师也好，讲的都是方法，教我们把这些坏的习性
处理掉的意思啊。所以我就是实修的方法，就是说坏处理的方法，从感恩开始，看顺眼的事情。意思是说，我们在讲轮回的意思，轮回另外一个是善的循环的概念。你要循到善的循环，不要一直牵到恶的循环，不然就是你恶的循环的时候，看到一个就是新闻事件的时候，你就开始骂人，那个人怎样怎样怎样，王八蛋这样的，坏的习性又出来了。对你没有好处啊！你就骂一段上来，你的情绪上来是你在造孽啊！你以为是英雄正义，那都是不好的。所以菩提心的事是好坏都是要修的概念。我前面所说的是，我们把坏的思维处理掉的时候，就是我在讲，就是慈悲心第一个菩提心第一个要件的时候，我前几年一直在推广的事情，不生气就是最大的慈悲。慈悲谁？慈悲自己。慈悲别人，你只要不生气的那一刹那，对他不会有怨气，你就开始会懂得尊重。尊重是慈悲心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，但就是菩提道里面没有讲尊重这件事情的。就算比方说我们是佛教，你要尊重基督教，你要尊重，比方说你要尊重任何男女平等，都是一样的概念嘛。所以你不生气那一刹那，会升起很多很多很多这种菩提心的根，就像种下种子一样，开始会有开花结果。种下那个种子以后，你就开始会有平等心、不分别心。再来就是开始责任，就是我在讲的自他交换法师开始担起责任，为众生扛起责任。扛起责任是从家庭开始，比方说老公很痛苦，我来帮他诊断，希望他不要痛苦，我来替他受苦。所以修行是 daily， 意思说你面对的事情真正在叫修行，不是说每天喊着有情众生，为了成佛，为了所有的众生，我怎样怎样，你念几千遍几万遍，一辈子每天念，如果你燃不起你的思维改变的话，都没有用。所以我刚刚前面举一个例子，就是说你每天念经转佛都是修行没有错，但就是说你没有修菩提心，没有菩提心的根本的时候，完全都没有用。所以入菩萨行里面，就是第一品里面讲的是菩提心的重要性，但就是这里面最终结的第六品里面，忍辱心为什么讲的非常非常 detail？ 第六品忍辱心，所以为什么就是一直讲？但就是说你要讲，就是入菩萨行也好，就是菩提道次第广律也好，你前后都要连接起来。你不能就说啊，皈依上师不能怎样，这三昧业怎样，下地狱怎样，那都是一些方法而已，那不是重点。不要用词语或是仪式来骗我们的大脑，我们要导到的是真正是要做什么。所以我一直不断的在思考，因为菩提道次第广律也好，就是入菩萨行也好，我都听过也有念过，但就是我开始要去想我平常可以做什么，我可以真正的去入行到我的生活可以改变什么。所以我慢慢悟到是我们的思维要改变，意思是说从科学角度来讲，说旧的 data 要 delete 掉 delete 掉，意思是说好的 data 进去进去进去 input input， 看顺眼的事情，这个漂亮这个。所以为什么我打坐的时候我就说你想什么都可以，但就是说想好的事情，想善的事情，想感恩的事情。你天花乱坠讲说我哇，今明天我赚到一亿，然后我要去迪士尼玩，我要去干嘛，我要去买香奈儿的包包或什么法拉利什么都可以，觉得那一刹那爽到了，想象呢，所以你就不会怨气，那些都会取消掉。想象任何事情都可以，只要美好事情，意思说循回到善的循环。所以意思说打坐也好，修行也好，其实时时刻刻都在修炼。所以我们学到一点，就是比方说菩提道次第广律，你要先修到菩提心这个东西。你从开始，我一直不断的在讲，就是说从不生气开始，不生气那一刹那是慈悲自己，也是慈悲别人，你那个功德就是完全就豁开了。那一刹那你就开始会觉得事事都顺眼了，比方说你自己对家人，你比方说你对老婆不生气那一刹那，你就看到他是菩萨，你才会真正看到他是菩萨的感觉。你每天跟他气他，然后气小朋友的时候，你永远看到他是魔。那你要是你的眼中要魔还是要菩萨，我们自己决定的。所以意思说我们的思维要改变，一直要在讲就是 thinking process， 意思说这旧的 data 要
砥砺掉的原因是经过训练，经过每天都在想事情，所以我打坐的方法是一直在想这件事情，所以我前面持的那个咒是每天时时刻刻都提醒我，就是我自己造的业，我要自己承担，我每天都要利他，利自己，就是对自己最好的方法就是燃起慈悲心，对别人要好，时时刻刻不要忘记慈悲心跟悲心，悲心也好，慈心也好，都可以，随喜也是一个很好的慈心，看到别人的善，看到别人的好，看到别人的成就都是很好的，然后看到别人的不幸的时候就觉得迷恋他，这样不要我来承担啊，然后自己不幸的时候希望别人不要跟自己一样，我自己不幸的东西像这样的痛苦我来承担，自他教化法里面讲的是这个，所以每天每天每天没事没妙都可以练了，这样才会成功，才会有一天真的你说的一样修到那个菩提，那个大师级的那种，是很远，但就是说没有天天练习，但就是你一点点燃起那个的时候，那个力道也不一样，所以慈悲心是每天都练习，很多人就慈悲以为就是要做什么，不是练心啊，就是我们的善心要燃起来，真正叫做慈悲，所以我们练菩提心也好，练空性也好，都是改变自己，不是为别人，也是为自己，是自己改变，不是吗？还是有别的目的，修菩提心是有别的目的吗？是为自己吗？对啊，所以我就说活着为了自己啊，我说活着为了成佛，那是口号啊，真的是自己啊，成佛也是你不要烦恼才要成佛，不然你那好玩吗？对啊，不是为了好玩，都是这个意思啊。